而国民党的台北市长参选人连胜文在宣布参选之后是勤跑基层，昨天晚上他是第一次带着太太蔡依珊一同出席公益活动，对于学生占领立法院的行为甚至是攻进到了行政院的行动，连胜文没有谴责，反而是正面的思考，他认为学生已经让全国都关注了服贸的议题，但是社会现在也因此纷扰了超过两个星期，也因此连胜文认为学生应该要退场了。5 4 3 2 1，请点亮。人高马大的连胜文选择站在舞台人群后方，因为这场公益活动其实邀的是太太蔡依珊，这也是连胜文宣布参选台北市长之后夫妻首次公开爱相随跑行程。因为选举是一件令人愉快的事情，所以希望能够回到家看到太太看到小朋友心情会好一点。好，我们帮他补身体。接下来我们就要邀请了最后一位歌手，我们这边用最热的掌声再一次多喝水到台上来，我们的李圣杰先生。面对镜头，蔡依珊还是显得不太习惯，不自觉一直想躲到先生背后，看得出夫妻感情甜蜜融洽。参选之后勤跑基层的连胜文认为抗议学生该退场了，因为这样的一个事情让全国民众对这公共的事务有了高度的关怀，也花了很多时间去了解这方面的议题，我想从这个角度来讲，我觉得也算是有正面的意义，那么我想也许这可以是视为一个结束的一个时候，好时候了。对于学生占领立法院甚至攻进行政院，连胜文都不愿多做评论，但出身政治世家的他还是提出个人的正向观点，认为全国已经关注服贸议题，代表学生的目的达到了，但社会纷扰也超过两个星期，希望建议学生能开始思考怎么退场，让大家的生活回归正常。